这树我好像在古籍上看过，叫做什么什么地修，据说此树果实吃了能够静心不怒。对对，想不到凤大哥知道的东西还真不少。阿巧为何如此讶异？难道我看起来不像学识渊博的模样？不知道这里找不找得到让人不自吹自擂的果子。这里的确感觉一片祥和，与琉璃幻洞截然不同，而且与木月之前所形容的景象颇为相似。或许此处真不是妖灵的居所。这里，木月，你对这里有印象？嗯，这里和青灵谷很是相似。青灵谷虽然和我记忆中的青灵谷样貌不同，但同样有着平和安详的气味。我记得他相当喜欢那里。他剑木化形之人。木叶姐姐，你的意思是说在这里也许能找到那个剑木化形之人？那不是太好了吗？我们赶快去找他，请他帮木叶姐姐回家。可是这也说不准，毕竟也是那么久远的记忆。变化实在太大了。走吧，不向前走是找不出答案的。司空大哥说得好。嗯，
看起来这里没有其他人，或许此地真是凑巧和木叶姑娘记忆中的故地相似而已。你们看，那朵花的底下有个奇怪的东西，大家小心，此处可能也被妖灵占据了。妖灵？可为何出现了一股与天地共存的自然之气？哇，你们是要来取回晶元的吗？好，那就让老夫试试你们的能耐。倒还真有点本事啊，不错不错。哎，老夫在此无聊了上千年，总算出现像你们这样的人，让老夫可以好好拉拉筋骨。有熊氏有你这样的后代也算值得欣慰了啊。可恶，这妖灵竟然没死。妖灵，你怎么知道我是有熊氏后人？什么妖灵？老夫是神，伟大的古神，区区凡人血脉，老夫当然看得出来了。古神？难道您是那位烈山氏族人？
没想到有人知道老夫的来历呀。小丫头不错呀，有眼力，不愧是通过老夫考验的人。可是外头明明写的是祭神祠啊。我记得祭神并非烈山氏一族，而是一位叫后稷的人。据闻后稷曾得神奇相助，带周族人种植出各种谷物蔬菜，因此被尊为神奇，建祠祭拜。对对对，凤大哥说的没错，我也记得是这样的。什么？那怎么可能？老夫是谷神，谷神！等等，周族。哎呀，听你们这么一说，老夫想起来了，老夫以前似乎传授过一个叫做气的小子开天辟野的方法。原来那小子后来被尊为祭神了呀。不错不错，不枉老夫悉心教导。哎，所以外头的神祠是建来祭祀那小子的，不是老夫。比起尊敬老夫，世人更崇敬那小子吗？老夫被遗忘了吗？事情应不是您所想的这样。方才在外头我们见到神祠内的神像与您的形象相似，由此应可证明此神祠是建造来纪念您的没错。或许是因您的事迹太过久远，人们不复记忆真正要祭祀的神奇为谁，但仍感怀您的功德，才以五谷之首祭为民，尊您为神。是这样吗？那好吧，叫老夫祭神也无所谓。你这孩子怎么还拿着武器？那不是已经通过测试了吗？难不成你还想打？测试？哎，你们不是来挑战试验的吗？难道老夫弄错了？老夫看到有熊市的人来，一时间太开心，没问来意就开打，抱歉啊。阿乔，受伤了吗？没事没事，就是又师娘所剩无多，阿乔你先勉强垫付，其他等回义和镇里再说吧。哎呀，要吃东西吗？看老夫的吧。这些果子好香啊。嘿嘿，这是当然，老夫可是谷神呐。喂，小东西喜欢吃这些吗？方才明明还对自己的名讳那么介意，怎么一下就又不当回事了？但他看起来不像是什么恶人。从前曾听闻烈山是古神，就是像这般大而化之，但他十分热心良善。你认识他？
我曾听姐姐说过他的事迹。哦，是神话传闻。不是神话，是真的。如今神奇真的出现在眼前，的确无法只当成虚假的故事。不过这里看起来和芥末与那化形之人无关，等阿乔用餐完我们就离开，到别处再找看看吧。嗯。这些果子好好吃啊，谢谢你古神。喂，哎呀，小姑娘，再多说几句赞美的话给老夫听听。这有什么问题？谢谢你古神，谢谢你古神，谢谢你古神。喂喂喂，对了，你们来这儿如果不是为了求剑木精元飞升天界，那是要来做什么？啊，天界。剑木精元，您是说剑木精元在此地？是啊，老夫为报那轩辕氏小姑娘的恩情，在这里守护精元上千年了。武神，请问那剑木化形之人在何处？哎呀，小丫头啊，看你这么聪慧，怎么也会问这种蠢问题？你可曾见过精元损毁仍能存活的仙灵吗？剑木化形之人早已经死去了。死去？那剑木还存在于世上吗？剑木？剑木也早就被毁去了。古神大人，您愿意跟我们详细说说吗？好，要从很久以前说起。很久很久以前，人间曾遭到魔神摧残。哎呀，那个魔神为了让自己的种族独霸人间，造成许多人家破人亡啊。后来有个轩辕氏的小伙子，获天地爱女之助，弥平斗乱。除了击败魔神，他也进步造成人间旱象的旱魃，让世间回到了安乐的日子。谁知道后来天地爱女竟自人间失踪，天地震怒，于是大开天门，让许多人如轩辕氏一般登天取得神力，只要他们答应为他找回女儿。此举却在世间造成了动乱，于是轩辕氏之孙颛顼想出了对应方法，实行绝地天通之术，断绝天地连接，这才终结了妖物魔神在人间作乱的情形。也就是在那个时候啊，颛顼杀了剑木化形之人，毁去了天梯剑木。可是后来某日，一个轩辕氏的小姑娘竟带了个理应碎为粉尘的剑木精元前来。那个小姑娘啊，似乎费了许多苦心才把精元重聚，她恳求我用神力帮剑木精元复苏。老夫那个时候啊，还在烦恼要如何协助百姓重建被洪水糟蹋的田地，便与他交换了条件。我呀，最厉害最拿手的就是跟植物有关的一切。照顾植物精元对老夫来讲本来就不是什么难事，这就是他托付给老夫的原因。
但不知为何，那小姑娘说，轩辕氏对不起天地与剑木化形之人，只有当他们为赎罪找到天地暗女的情况下，才能将晶元解除。所以老夫刚看到你们，还以为是找到天女准备登天谢罪的轩辕氏人呢。哎，好了，老夫把过去的故事都讲完了，你们也该满意了吧？没想到追寻许久，竟会是这样的结果。沐月，他承受得住这份打击吗？顾神大人，我有一事不明。若晶元毁损，仙灵不能存活，但剑木晶元既然已被重聚，是否就表示能用它让剑木化形之人复生？对呀。哎呀，老夫已经不小心和他们说了这么多。哎，你问这个做什么？古神，请告诉我如何复生剑木化形之人。不可能！原来你们也是妄想登天取得神力的人。老夫还跟你们讲这么久，没有天地外女，就别想取走剑木晶元。告诉我如何复生剑木化形之人。混账东西，还不死心呢？既然如此，可别怨老夫。哎呀呀，好漂亮的石头，不知道值多少卑鄙呢。又是你们？是咱们，怎了？想念吗？我回去思前想后，总觉得上了那个俊哥哥的当，所以前来向你们讨天人了。你们竟然还找来了帮手？不是帮手。孤神，请您告诉我如何复生剑木化形之人。别想。怎么好像变得越来越混乱了？只是一锅未平一锅又起。相姑娘，在下。你住口！别以为又笑成这春风满面的模样，我相姐就会再商量。去，跟外面的说，再多拿几个麻袋子。是。真没想到，跟着你们竟能来到这一境。这里各种奇花珍禽，真叫人大开眼界。既然来了，又怎能空手回去？这些全都是卑鄙呀！赚到了！愚蠢而贪婪的凡人呐，你们怎配活在世上？还不快快受死！这什么妖术？救命！我是无辜的，不要打我！冷静。
既然你们要断我财路，就别怪我了。来人呀，放把火把这里烧个干净。不，不可以，不要伤害他们。我们快过去放放灭火，救救这些生物。